珍珠，你昨天不是答应奶奶不来了吗？你怎么？哎呦，这孩子怎么连奶奶话都不听了呀？奶奶，我就想再看看他。就让我再坐一会儿。那好，我给你婶婶在这儿陪你。我知道，你们一时都不能接受他，但是我已经答应要给他幸福了。而且，婚姻这种事是我自己的事儿，我一定要对他负责。可然，我可能不会背叛他。怎么了？谁挤占你的名额了？带我去找他，我帮你去摆平。哎呀，不是，是我自己提出来的。我不想离开家，我也不想离开他。啊？升迁的机会我有的是，可是你让我离开他，我做不到。我今天有个事要宣布一下，我们公司啊，要派我去伦敦了。哥，我要是真去了，爸妈就托付给你了。徐伟，徐伟，徐伟，志伟。珍珠，你怎么了啊？你怎么还不睡觉啊？奶奶，志伟生病了，我得去给他买药去。珍珠，珍珠，我先
珍珠，你找什么？奶奶帮你找。我的钱包，啊，钱包，子兰，钱包，手机，娜娜，我的手机呢？手机，啊，手机在这儿，姐。哦，手机，姐，手机。这也找不着我，我去买药了，姐，去哪儿啊？哎呀，我就这边买药，你这样我，这样。你给我醒一醒！这位四王，他的骨灰已经下葬。这都好几天了，他跟掉了魂儿似的。妈，要不咱们给他洗个仙姑喊喊吧？他就是太伤心，一时缓不过来，过一阵就好了。我真担心啊，怕他会变成一个花痴。你还真会瞎想。行了，你们俩先去睡觉吧，我守着他。老天爷，求求你保佑我的孙女平平安安度过这个坎儿，尽快恢复起来。我的阿楚已经够可怜了，好不容易碰上一个喜欢他的人，本以为他的好日子到了，可谁想到还没进婆家门儿就成寡妇。老天爷呀，还有什么没有，统统朝我来吧！求你保佑我的孙女儿平平安安度过这个坎儿吧。阿姨，您这样一天天不吃不喝的，再这样下去，身体会垮的。这海鲜粥虽然没有您熬的好喝，但是您也要为了你自己身体的着想，稍微补一补吧。对了，志伟最爱喝我熬的海鲜粥了，他好长时间没喝了。对了，我得给他送点去。志伟，志伟，哎，快给你妈拿药！哎，倒点水。小玉，哎呀，这鬼天气！珍珠，珍珠起床了！珍
珍珠，妈，哎，珍珠没在呀。哟，这么大的雨，他能去哪儿啊？不知道，珍娜呢？上学去了。糟了，快！跟你说了这么多，都没问你心过得好不好？这么长时间，你都把我给忘了。要不你怎么一次都不来看我？跟你在一块儿，你就像做梦一样。如果等我明天醒来的时候，就能在我身边，该多好！志伟。听得见我说话吗？你回答我呀！你不是说好了吗？你永远陪在我身边，永远都不会离开我。你为什么说话不做话？你答应过我的。珍珠在哪？珍珠，珍珠！哎呦，你这个傻孩子！刚才下那么大的雨，你怎么一个人跑这儿来了？我看见志伟了，他说他就回来见我的。志伟，好孩子，志伟知道你天天来陪他，他高兴，他知道了。好了，现在跟奶奶回家啊！回家，回家，走。哎呦，珍珠！哎呦，这孩子怎么这么烫啊？发烧了！快走，送医院，来。这次辛苦了，应该的。可风 ，Hello。哎，你怎么在这里啊？那个美子阿姨叫我过来接你的。啊，不行，我先去停车场。好。你怎么又穿这么高的高跟鞋？我不是说过了吗？这种高跟鞋对你的健康不好，会伤你的腰，伤你的脊椎。没办法，爱你就是你的迁徙，你不懂。好，
这种用健康作为代价的美丽，牺牲也太大了吧？喂，你到底是不是美慈阿姨的儿子啊？你为什么审美口味就跟我们那么不一样？每次从你嘴巴里说出来的，都有一些奇奇怪怪的论调呢？我就是这么怪的人，你还不习惯啊？哎，对了，你这次玩的怎么样？有没有我的手信呢？什么手信呢？礼物哦。礼物？我是去参加医学会议，又不是去玩，怎么会有礼物啊？你这人怎么这么没有绅士风度啊？人家可是特意来接你的。哦，我又没叫你来。喂！奶奶，来吧，吃饭了。哦，还没写吗？珍珠，你醒醒！你看，你婶婶跟珍娜给你送的你最爱吃的白米饭，你醒来吃点儿吧。啊。妈，您自个儿吃点吧，身体要紧啊。你看，珍珠现在都这个样子了，万一你要再有个三长两短的，我怎么办呢？我好着呢，放心吧。姐，你快点醒吧，我们都担心死了。哎，护士小姐，他怎么到现在还没醒啊？对呀。别担心，医生已经给病人做了全面检查了，他主要是因为体力不支和营养不良造成的昏厥。营养不良？怎么可能呢？我们家好吃的都紧着这2个孩子先吃呀。他现在是2个人在洗手，营养必须得跟上才行。2个人？你的意思是她怀孕了？已经有10周了，这个阶段的孕妇必须保持情绪稳定，你们怎么还可以让她到处乱跑，还去淋了雨？哎呦，幸好没什么大碍，你们做家属的还是要多关心点才是。姐，有个好消息，你一定要快点醒来呀！妈，这事儿您怎么看？一个寡妇年纪轻轻的，再带个孩子，以后她怎么过呀？妈，奶奶，你们该不会是在想，那怎么可以？这是珍珠的孩子，应该由她自己决定。你闭嘴！你以为养一个孩子跟养小猫小狗那么容易吗？咱家经济条件又不好，你爸又指望不上，让你姐以后怎么办？那也是条小生命啊！妈，你怎么这么残忍？你滚一边去！妈，您看，珍珠现在这么年轻，咱们要为她的将来考虑啊。